对模范夫妻，婚后居然还有话可以聊天。啊，我们马上进入我们的 round one。时间聊话题，对这个呢，应该是现在出现在很多夫妻身上。那天我们在聊天的时候，还在问其他人，就说：“哎，你们夫妻之间啊，或是男女朋友之间，现在吃饭还会聊天吗？”会啊。然后，可是三对里面可能就有两对是都在刷手机，所以你们两个真的还是会有每天聊不完的话。会啊，会啊，每天我们基本上等到晚上一哥一姐都睡着之后，我们俩就会在客厅。聚会一起看一下电视，然后就会聊聊今天发生什么事，或者是今天怎么样。然后，如果就算我不在家，我在外面工作的话，也是一样会固定时间打电话讲一下今天家里还好吗，然后状况怎么样。你这么黏哦，我在外面合理，在外面打一通电话回家问，在家里少骗人了吧？在家，其实我们从结婚以前就是有这个习惯的，就是每天晚上睡觉前一定会通电话 say goodbye。你放他自由吧？真的吗？他蛮常飞哦，没关系，好去吧。